在战场上难免磕碰，伤口没有办法及时处理的时候，就会这样舔舐一下。动物之间表达喜欢的方式也是这般。我表达喜欢的方式也是这般。青子，我爱你。城门下，你驾车赶来救我的那一刻，你在山洞里彻夜不眠救我的那一刻，七夕节我挡箭的那一刻，都让我刻骨铭心。遇见你绚烂如虹，直到你离开，我才发现我舍命也想要护你的心，不仅仅是因为城主的遗诏，更是因为我爱你。顾青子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，让我好好爱你。我考虑一下。好，我会等你的。哭什么？不哭了。将军派你来的，知道你们军令如山，可也不用这么拼命吧？你看看，女孩子家的，流了疤可怎么办？反正打仗流血是我们应当应分的，守护你们是职责，拿出来说就是炫耀。不是，你还记着呢？一时气话，何必放在心上？你要是还觉着别扭，你就说我，说什么都行，我绝不还嘴。那我直说了，云斐然，你这个人生得比女子精致，养得比女子高贵，看上去娇弱风骚，一点都不靠谱，说起话来尖酸刻薄，句句扎心。可我就是看上你了。你说了，不还嘴。